离了个大谱，姐妹们，一睁眼8点半了。我没听闹钟响呀，我一样的闹钟没响呀？因为我是那种就是只要闹钟响了，我就会起来，就不会贪睡的。我起来了，我一样的闹钟没响呀，然后我也没有去关闹钟呀。哎，你要睡到8点半，给老师发了个信息，我得睡过头了，老爷的早饭俺没留着嘞。吃饭喽，和昨天一样，因为昨天买的没炒完没吃完，所以还吃一顿，还是这个搭配。好了，开吃。其实我吃这样的肉真的很累了，就是牛肉，一个是牛肉，一个是那种鸡肉，就是那鸡胸肉呀，那种就是还有那个猪瘦肉也是的，就是我吃这种肉，我会觉得很累。就嚼到嘴里，嚼到最后就跟嚼毛线的那样，只咽不下去就行了嘛。都硬咽硬咽，他要是多带那个筋还行。你像这样那个的，我就觉得吃的好累，光嚼不下去。又到点了，该走了。回来了。健完身，然后跟俺朋友去小商场的耐克买双鞋，买双休闲鞋，俺对象买的，对象报销。看，我试了2双，然后选了这一双，俺对象也看上这一双了。赶紧换个裤子，换个裤子接孩子，到点了。真的。回家穿个外套又来了。玩过了，直接给他来吃这个饭，来杭州王子喝那个稀饭，就到了。喷香，真香，喷香。小丽，来吃来。你这是？对，喷香。10点多了，我7点钟开始打扫的，我弄卫生弄到这样子，我感觉跟神经病一样，就懒得住，可得感觉哪扔都是东西，就心血来潮了，可得看什么都想扔。你看，看到纸板子，这都是我偷出来的，都是我之前想扔又不想扔，然后堆到那堆的东西，然后心血来潮了嘛，看这也够，看那也够，全部给它搬掉，然后把纸板子腾出来。这些纸板子本来都堆在这个次卧。本来都是堆这屋里，就是很多东西堆到这，然后都不想扔的东西，然后今个全部给它收拾掉扔掉了。纸板子等明个回家的时候带回家给老太太刘老太太卖。弄好了，4点半了，赶紧洗洗弄弄，叫她睡觉。你到底很急什么？你说。你都不让着我。我都不让着你。我为什么要让着你？你淘气不听话，我当然要说你了呀。你都说我好几天了。说你好几天了，因为你好几天都不听话呀。睡觉。你也现在大老年，